我们这个救援人员的心理素质的一种极大的考验和锻炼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对我们所学的绳索技术、救援技术的一个综合的应用。通过这实战的场景呢，我们熟练的掌握个人技术和班组技术，以便于我们在今后遇到类似这种灾情的情况下，熟练的运用我们的绳索技术，去做好更好的救援。